嗨，大家好，Toyota Malaysia 今天终于正式发布了这个第十二代的全新 Toyota Corolla。那我国的 Corolla 是有两个车型，分别是 E 和 G， 售价分别是128,888，还有我身后这台顶级的 G 版本是136,888。而今天原厂也安排我们从 Shah Alam 一路开上云顶，来到这个推荐里。究竟这一辆新一代 Corolla 它的表现如何？我们现在就去试驾看看。那在这之前，我们先说一说这两个车型在外观上的差异。那我们在我们这身旁的这个 G 版本呢，它采用的是一个17寸的轮圈，看起来比较运动化。那 E 版本它是其实是采用16寸的轮圈。此外，这个头灯也是有所不同，像这个 G 版本它采用的是 LED 头灯，至于 E 版本呢，则是采用普通的卤素灯泡。另外还有就是这个厂徽也是稍微有点不同，因为这个版本其实是有搭载 Toyota Safety Sense 先进主动式安全系统的。那我国的这个新一代 Corolla 呢，它搭载的其实是和上一代 Corolla LTS 一样的这个 2ZRFE， 也就是这一具 1.8L 的多 VVT-i 自然进气引擎。这具引擎在这辆新车上，它的最大马力为 139PS， 峰值扭力为 172Nm，搭配的是一具可以模拟七速的这个 CVT 无段速变速箱。那除了在外观，其实Corolla 的内装呢，这两个版本也是有所差异的。好像我们现在身处的这个 G 版本呢，它的这个仪表盘采用的是一个七寸的 digital meter， 那 E 版本它只是一个4.2寸的多媒体资讯显示器。除此之外，这个版本它还有这个电子手刹，而 E 版本只是它采用的是传统的这个手刹车。还有其余部分呢，好像是这个方向盘这个按钮呢，我相信 E 版本也是会有所不同，因为它少了 Toyota Safety Sense。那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是，我是觉得奇怪的是，这个司机座呢其实是有这个电动调整的功能，但是副驾驶竟然没有，依然是要用手动。除此之外，还有一个最特别的，我相信是大家都知道，就是这一个唱机了。国外的 Corolla 他们采用的是一个悬浮式的设计，加上它的那个荧幕尺寸比较大。那我国的就是这个小尺寸的这个 2DIN 唱机，那也因为它是 2DIN 的关系，所以它后方多了这个盖，感觉比较奇怪了。那我觉得这个它的原因其实是可能原厂因为它要安装这个支援 CD 功能的这个唱机的关系，所以才采用了这个设计。那其实印尼版本的 Corolla 呢，他们也是采用这家唱机的。那讲了这么多，那我们现在就直接进入重点，就是去试驾吧。啊，终于来到我最期待的一环了，那就是开着这个 New Corolla 攻顶。因为其实这个第十二代的这个 Corolla 是用那个 Toyota 最新的这个 PNGA 模组化平台打造。那我之前在开着也是用 PNGA 打造的这个 Camry 的时候，我就已经对它的那个动态表现还有它的驾驶感已经是很惊叹了。所以这一回我是很期待这个 New Corolla 它的表现是怎样的。目前我们还在这个山下的这个路 Gara Highway 奔驰的。刚才过了几个弯了，我是觉得它的那个动态还算是相当不错。然后我感觉到最大的差别就是和上一代那个 Corolla 的相比，最大的差别就是它的那个重心整个低了，它的那个整个定位是比较低了，比较接地气的感觉啦。然后我本身是很喜欢这个 driving position 的，因为我是比较注重那个驾驶感的人，就比较注重我是比较偏向 sporty 的人啊。可能有人会不喜欢，就相比上一代的那个 Corolla LTS， 这个驾驶姿势比较低了，然后可能那个视野方面呢，就没有那么高，但对于我来讲，我个人是比较偏好这样子的一个设定的，感觉比较热血。然后在过弯的时候，你觉得会比较有一体的感觉。我过弯的时候，好像我现在在过着弯，那个侧倾还是有的，但是不明显。它的那个感觉是有点怎么说，有点线形的一个感觉。有一种一气呵成的感觉，你可以感觉到那个车子的动态。然后转向方面，目前我还没有真正可以去测试，不过这个指向还算是相当精准。以 Corolla 来讲，我觉得是精准了很多。至于动力部分呢，因为我们现在上的山，然后这一具 1.8L 的这个多 VVT-i 自然进气引擎，它的最大马力是 139PS， 峰值扭力是172Nm。坦白说了，我现在其实都一直在靠拉高转速来上山。
但是还好是这个 New Corolla 它有这个 Sport Mode， 所以我只要按下这个 Sport Button， 啊，它就马上变成另外辆车的感觉了，它就一直靠拉高转速来提供你更多的动力。基本上它的这个虚拟模拟七速的这 CVT 啊，它基本上就是3000转，它就做一个进档的感觉。那其实这个 CVT 我是觉得它的那个调教已经是做到相当的自然了。不行，公外还是要用 Sport Mode， 必须要拉高那个转速来维持那个 momentum。 这个 CVT 它的那个降档是蛮积极的，只要我油门稍微踩深一点，稍微踩深一点它就对档。它的这个动态表现让我觉得有点像Mazda 3， 但 Mazda 3会再更运动化一点。这个我还是觉得它比较偏向舒适性那一块。如果你问我，我会觉得这个动力组合如果可以有更高的一个输出表现的话会比较好。因为其实这个我们的 Camry 也是使用上一代的那个 2.5 引擎，但它的那个动力不足的感觉并不明显。而这个 Corolla 新一代的 Corolla 呢，就相当，我不会说它明显啊，就我会希望它有更好的一个动力表现。它的那个自动和我，因为我其实是有上次是有小开过那个上一代的 Corolla LT， 多大的尤其是 Corolla 啦，它其实它的那个自动表现就是很典型那种，你一踩稍微轻踩它就会有那种点头的感觉。而这一个 New Corolla，它的那个刹车的那个反应啊是比较先行的，就是我可以踩深一点也不会有点头的感觉。我个人是比较偏好这样的一个设定啊，因为比较 smooth， 你的乘客也不会一直这样点头，不会不舒服。它的指向真的是蛮精准的，挺 surprise 啦，就因为以一辆 Corolla 来说，然后车尾也是跟着我的这个整个感觉很一体啊。前面有一个机弯，然后这里会有红线，哇，那个悬吊嘟嘟嘟嘟这样子的设定挺好的。而且我现在过着弯过着红线哦，那车不会这样子抛出去抛不出去，不会哦。我也感觉到这个底盘蛮扎实的，这个感觉真的是蛮好聊。然后因为重心低的关系，相比之前我开过的上一代的 Corolla LTS， 还有我本身其实也是我不知道那个是第几代了，就2014年的 Corolla LTS 车主，差很多。OK， 所以我现在就坐在这个新一代 Corolla 的后座。大致上我是觉得它的这个座椅的这个支撑性还算是 OK 的，只是它还是比较偏向就是典型的那个日系房车的那个设计，就是它的这个座椅是比较平直的一个设计，但是支撑性还是有的。我是觉得这样的一个坐姿，坐长途下来的话应该还 OK 了，就是在这个腿部的支撑这方面呢，它也是有做到support 到你的这个大腿，然后我的脚也是能够完全的伸向前方的那个座椅的下方，还挺舒服的。至少我现在这个第一感觉是我觉得还蛮舒服的，只不过这个椅背它会稍微有点太过直了一点。然后我记得上一代的那个 Corolla LTS 它的这个椅背是可以稍微调整的，但这一个New Corolla 呢，它已经是 fixed 了，就是不能调那个椅背，这是比较可惜的一点了。然后我现在要试试看坐到这个中间的这个位置，要把安全带撤掉。其实因为它的这个这整个座椅呢比较平直，所以其实我坐在这个中间这个位置也不会像一些可就好像我本身的那个 OC 的 C segment 轿车，它会因为那个为了兼顾那个支撑性，所以它的中间这边会稍微比较凸起来，然后中间的乘客坐起来就有点突兀的感觉。但这辆 Corolla 不会，因为这边其实蛮平直，然后我的脚是可以很舒服的放在伸向两旁。中间这个因为它的这个中央枢纽啊，它也不会太高起来，所以就算我将脚放在这个中间这边也是 OK 的。只是说这个头顶，因为它的这个车顶设计呢，它会有
兼顾那个流线型啊，所以比较低矮了一点。所以我坐在这边的话，我会觉得哇，稍微会有点压迫感，但是视觉上的那个空间感啊，还是 OK 的，就至少我不会觉得太过压迫还是这样，只是说这个头顶就稍微有点顶头了。然后我很喜欢这个 All New Corolla， 它多了这一个Rear Sunshade 的这个设计，可以将后方的那个阳光遮挡住啊，就感觉上比较会有一点 privacy 的感觉。然后现在我们终于摆脱了那个塞车的车轮，我终于可以感受一下这个车的那个悬吊表现。基本上我是觉得它的那个悬吊呢，它的那个调教是做到相当的有一个韵味了。怎么说韵味呢？那是因为它其实我可以感觉到它是比较偏比较稍微有路感的，就是比较有点比较偏硬的一个设定。但是这个偏硬的设定呢，它又不会带来很那种很跳的感觉。相反的，它在过滤碎震方面，刚才我们有经过一些黄线，其实它吸震是吸到很好的，这一点我是相当的 impress 的。然后隔音表现方面呢，其实这辆车的隔音表现真的是很好，就是现在我们开着一个110左右，我基本上听不到什么风声还是什么，唯一有的一个稍微明显的噪音就是胎噪什么的。可能有些人也会很关心这个 New Corolla 它的那个腿部的表现是腿部空间表现是如何。我现在这样子做，我可以说的是它不会是同级中那个腿部空间表现最好的，但是我是觉得这样的一个空间表现算是够用了，至少我还可以很轻松的这样翘脚。这一方面我是觉得还是合格的。整体而言呢，我是觉得以一名后座乘客来讲，我目前对这New Corolla 的第一印象我是感到相当的满意。 OK， 所以今天就是我们对这个新一代的这个2019年的 Toyota Corolla 的一个初体验。那我们接下来还会向原厂借来这一台车进行更深度的试驾，大家就千万别错过了。今天的这个影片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的收看，拜拜。